弟兄兄姐牛早，今日是圣神降临的主日咯，咱实在真福气。以前爱靠祭司献祭，甲上帝讲话，但是透过圣神，咱会当直接甲咱的主相交陪。有时咱心中艰苦的时阵，咱毋知要安怎祈祷的时阵，咱毋知未来安怎的时阵，圣神嘛亲身将咱上大的需要来到上帝面前。所以今日中间，希望大家伫今日礼拜内底有真好的体验。这是三个来祈祷。听我主，感谢你，虽望你无伫阮的中间，总是你赏赐圣神进入阮的心内，伫阮的生活上真侪阮的困难，互阮祈祷的时阵有倚靠。当阮拄着困难的时，也有圣神，互阮好个拄好的言语来表达。主啊，恳求你帮咱带领，互阮今日伫礼拜中。亲身搁再一届体验圣神的临在，主啊，恳求你，互阮甲你的结连，透过圣神，会当搁较顺遂。今日将所有的礼拜天书交托在主面前，恳求你甲阮三个地地，祈祷奉主啊所求圣名求，阿门。咱做伙来串联咱今仔日礼拜的时阵所要吟的诗歌。头一首诗歌，请咱做伙献开圣诗第581首，救主耶稣万福本愿。圣诗581首，即马有 PPT 拢足方便啦吼。鼓励大家，若是会当，也是甲咱的圣诗，还佫有圣经，伫咧礼拜的时阵会使摕起来献吼。圣诗第581首 ，PPT 麻烦改成581，谢谢。咱581首，咱先甲头第一节甲第二节，咱先做伙来吟一遍吼。第一节。请咱注意吼，拄则有听到第一节的第二节，主使恩惠袂捌停止，大声吟诗来赞美啊。即个所在伫咧咱 PPT 顶头上尾的2个字，咱定定拢会甲伊讲做俄罗，比较口语啦。毋过伫咧咱即马圣诗内底即首，因为伊头前甲后壁接连的关系，所以请大家在吟的时阵，甲伊读做赞美啊，这样它的那个语就是在整首曲子的押韵上面会更较和谐。好，咱做伙甲第3节的歌词念一遍。第3节的歌词吼，请我受恩爱极大极深，暝甲日催逼我心，对答以后赞我心情，一心听主守戒命，离开漆白黑暗交界，入伫光明得徛在。
恳求我主认我的名，甲主永惦伫圣城。好，第三抓吼，对答以后赞我心正。咱有可能也是口语会念成心正吼，不过嘛是伫咧遮，请大家等下在吟诗的时阵，爱记得，因为伊的拼音是甲伊拼做心正，所以咱在吟的时阵嘛，照伊的拼法来读，安尼规个曲会搁较顺。这首曲的作词的人是 Robert Robinson。我伫咧查伊的一寡故事的时阵，我非常的讶异。伊写这首诗的时阵，伫咧伊非常少年，伊就写22岁，伊就写这首圣诗，做这条的歌词。这条歌词嘛，成做这个作词者一生当中上界出名的一首诗歌。一直到现在，在我们圣诗里面，咱拢常常来吟唱。伫咧我看到的故事内底呢，其实 Robert Robinson 迄个时代的人，即马时代的人嘛是，咱拢会经过一寡较黑淡淡的代志，或者是较黑暗的时期。伫咧伊的查某囝，他一生很多子多产哦，有10几个囝呢。不过伊上疼的一个查某囝，伫咧18岁的时阵死去啊。迄个时阵 Robert 还阁伫地，所以伫咧伊的查某囝离开以后呢，有一天伊伫咧路的。就听到有一个乡间妇人正在唱这首诗歌，就伫咧伊的边仔呢，伫咧吟唱这条诗歌。等伊吟唱煞了后，Robert 就甲伊讲，愿上帝祝福你，我就是做这条歌曲，做这条圣诗的人。伫咧我早年的时阵做这条圣诗，心中得到的平静甲安乐，我即马恳求主会当将安尼的平静甲安乐。回转到我的身上，互我搁共款会使享受伫主听堂当中迄种平安甲自在。所以咱等下搁甲头一节，咱搁做回来吟唱一遍，希望即种的平静甲安稳，嘛会当临到咱每一个兄弟姊妹。咱做回来吟。会当临到咱每一个人，咱做伙来串联今仔日第2首诗歌，圣诗第272首。愿爱上帝圣殿。咱先甲头2节，第1节甲第2节，咱做伙来吟一遍吼。诗歌的歌名是《我爱上帝圣殿》。伊讲咱伫伫即个所在是上帝的殿，咱伫伫即个所在是基督的厝，咱伫咧即个所在领受上帝换命的话，咱伫咧即个所在吟诗学罗上帝，咱伫咧即个所在恳求上帝将伊的平安
甲稳定赏赐予咱每一个人。希望咱来到上帝的殿的时阵，拢会当带着敬拜、安静的心，恳求圣神会当降临伫咱中间。无论你即马拄着什物款的境遇，无论你即马是伫个什物款的情景，欢喜也好，或者是有一寡较恶担当的代志也好，即条诗歌咱伫咧吟唱的时阵，恳求主帮助咱有一个眼光，会当了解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的创造。伫咧即个世间，上大的是主，咱有即个福气，正做伊的囝儿来到伊的面前，恳求上主将安尼的稳定，还佫有平安，放在咱的心肝头。咱等下佫甲第一节甲第二节做伙来吟，安静咱的心，进入今仔日的礼拜。着对上主唱新的歌，全地拢对上主唱歌，着对上主唱歌，称赞伊的名。即时，请咱做伙来吟新圣诗，新圣诗272首。阮爱上帝圣殿，阮爱上帝圣殿，救助因根着现。伫遮有大欢喜，赢过细酒无味。请咱起立来吟全首。
请坐。这时，请咱同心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请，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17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，死埋葬路阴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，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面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。共同的教会，信徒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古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免。请咱做伙来启应，伫新信息的后面，启应文第45篇，也是以赛亚书40章。至圣者问：恁有啥物人亲像我？恁夜晚看天，是上主，伊调集万军，算因的少爷，因为伊有大气力，有大权能。哪个啊？你是安怎怨叹讲？以色列啊，你是安怎埋怨讲？你敢毋知上主是永远的上帝？伊袂厌，嘛袂sen。亚善的人，伊互因有元气。少年人都会亚善，毋过我靠上主的人会重新得到气力，因会亲像鹰鸟，铁翅飞悬。这是请咱同心来祈祷，应带个保护阮的圣神，阮感谢你。感谢你手施真侪恩典伫阮的生活中，因对上帝来听，互阮结出信心的果子。毋过，阮有真侪软弱，伫生活中拄着侪困难的时，拢想要靠家己的聪明、家己的才调。圣神啊，求你伫阮软弱的这个时刻，甲阮同在。圣神亲像火。清气阮，互阮重新伫你的内面得到气力。伫阮中间有真侪身体强硬的兄弟姊妹，伫因痛苦、伫因无毋茫的时，圣神啊，求你听因亲像绵绵的风，搁亲像吐气的祈祷，互因知你甲因同在，你安慰因的内心。互因知，主，你看顾因的性命，陪伴伫因的身边。圣神啊，也求你使用阮，伫阮的生活中、工作中、甲别人的关系中，会当为你做见证，互阮有受天的智慧，伫甲人分享你的福音的时，会当真正的感动人来回应你。阮祈祷是奉靠有大权能的圣神的名求，阿免。主听阮祈祷，主听阮祈祷，主听阮祈祷，救赎。平安，
是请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话，记载伫圣经以弗所书3章14节到20节。以弗所书3章14节到20节。因为安尼，我过落伫爸的面前，就是伫天顶地就拢总的家对伊来护名的，求伊照伊阴光的布污，对伊的神因关灵互恁心内勇行，互基督对恁的信来徛起伫恁的心，互恁有定根下地基伫恁爱，才会甲拢总的信徒，互晓悟迄个长、看、悬、轻，也知基督的疼，就是跋过伫人所会知的疼，互恁照上帝招庇的充满来得到充满。上帝会行过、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，就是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。即时，咱请玛纳团契甲正代中青团契来献诗，因要献诗是，若是有你伫我的性命。我
只是请牧师来讲道伊的题目是超越人所明白的疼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天堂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听阮众人，保守看顾阮，互阮伫每一天拢伫你的恩典内底。这时刻恳求圣神运行伫阮中间，互阮每一个人拢会当领受对你下来的启示，互阮伫阮的一生中间牵调着你对阮的应允。阮将今仔日的礼拜仰望伫主，恳求主引带带领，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其实我咧准备今仔日的这个题目这个题目是旧年就定的啊。我定了，我这个月咧准备的时候，我一直咧想一个问题。这个题目的答案，咱大家拢知。咱拢知影，这个超越人所明白的疼是甚物？总是伫这准备的过程中间，我就咧想，那呢，咱若每一人去想一下，伫你一生你过去这段日子中间，到底你经历、你付出、你接受的疼有偌济种？当咱咧想这个问题的时阵，咱通常拢会用人真容易去表达的迄种爱情来做一个说明。所以对心理学家斯坦伯格伊咧讲，伊讲这个爱情的三个要素的这个理论内底呢，伊将这个疼、这个爱分做亲密、激情、甲承诺这三项。然后呢，伊将这三项排列组合了后呢，伊讲会当分做这7种。这7个内底，其实伊讲上尾会呈现出来一个结果是迄个完美。伊讲完美是这三项的要素，这三个因素拢包括在内。所以伊讲，这种的爱情的观念，若放伫咱的身躯顶的时阵，咱会感觉真幸福。不过，咱想看卖，敢有一款疼会当赢过这种的？还是什么款的一种疼，也是一种爱呢？是父母甲囝儿中间的吗？是咱兄弟姊妹中间的吗？也是伫你同事朋友中间的？到底这种疼要安怎来解说呢？我想，伫咱读的以弗所书，伊上重要的一个主题，伫第1章内面伊讲的是，耶稣基督是教会的头，教会是基督的身躯。所以第2章，咱顶一摆所看的是，伊讲无论是甚物人，只要信耶稣基督成做个人的救主。那呢，伊就是咱的兄弟姊妹。所以，咱伫一个基督的内底，咱成做合一的一个信仰使命共同的团体。所以，咱会当安尼讲，咱嘛定定安尼咧想，咱认捌基督了后，咱相信了后，咱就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。这是建立伫耶稣基督这个根基的顶面。但是咱看咱现今咱所生活的世界，伫这个世界，伫过去今年1月份一直到即马，最方式拢是用军事的方式来解决，也是伫政治顶面的手段，透过外交经济的方式来做一个处理。总是敢有人想？当咱也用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的救赎这种信仰来处理这个问题时，那呢，今仔日咱伫世界中拄到这所有的状况，咱爱考虑的是，咱将上帝放伫什么款的所在？第二，咱爱想的是，当咱用信仰的方式来面对咱所看的问题，也是挑战的时。对咱个人，也是对咱这个世界的人，伊的生命有甚么款的意义呢？第三，咱会当安尼想，咱若用信仰来面对咱所要面对的这个挑战的时，
咱若呢决定对我敢有啥物款的损失，那呢我敢愿意接受呢？我想保罗伫幼所书内底，伊咧处理幼所教会即个信仰问题时，伊第一个是将家己的损失提出来。所以保罗伊讲，伊甘愿受到犹太人的攻击，伊甘愿家己来承担这一切侮辱，互人的骂，互人的排斥。这是伊甘愿安尼做。第二部分，保罗伊肯定外邦人甲犹太人，伊会当同齐享受伫上帝伫基督耶稣内面的救恩。保罗若照着伊的信仰，伊第三个，伊是将耶稣基督放伫伊生命迄个上悬的位置，就是放伫头一位。保罗伊咧提醒咱的是，只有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人的生命才真正有意义。所以咱当看保罗的一生，伫早前伊是怎样咧过伊的日子？当保罗互主伫大马色的路上光照改变了后，保罗伊的生命有真大的转变。伊对一个真骄傲、掠条着律法的人，到现今伫咱今仔日所读的第3章内面，伊讲家己是耶稣基督的囚徒，互受掠的人。咱会使，咱若看以弗所书的背景，这是保罗对罗马寄出来。伫迄当时，保罗是互人掠起来，嘛袂当讲掠起来到限制。伫迄个所住的厝内底，伊是一个犯罪的一个身份。所以咱伫《使徒行传》内底，咱若去查考，咱会当知，保罗有罗马公民的身份。伊会当得到当时的政府会当甲放出去，总是伊要见证福音，伊甘愿受关，互人送去到罗马。伊讲伊家己是为着外邦人做了耶稣基督的奴隶，所以保罗伊为着伊讲家己是为着外邦人做耶稣基督受掠的。嘛是咧表示，伊是用耶稣基督做伊工作、生活的方向。保罗毋是用家己，伊毋是讲我要安怎就安怎。保罗毋是根据家己的能力、慧力、金钱。保罗伊是全然要听耶稣基督的指示咧做。所以，当今仔日咱所读到《以弗所书》第3章的时阵，伊讲到基督的奥秘，伊咧解说即个奥秘，就是福音。照着福音，会当互外邦人甲犹太人同齐享受到上帝的恩典，而且伫耶稣基督的内面合做一体。即个合做一体，就是无分你是倒一族。你是倒一国？你是什么款的文化？是伫耶稣基督的救赎的内面，同齐领受上帝的祝福。这是保罗对奥秘的解说。所以咱会当安尼理解，保罗所讲的这个奥秘，其实毋是隐藏无要互人知。这个奥秘嘛，毋是真学去了解的大道理。这个奥秘。其实是要显明出来，要互人明白，而且要互人感觉欢喜快乐。人了解这个奥秘了后，可能会安尼讲，太棒了，我会当得到满足的这个意思。但是伫当时的人，因对奥秘因无了解，无人去发现。直到耶稣基督来进前，外邦人因抑阁毋知有即种奥秘的存在。直到耶稣基督来到的时阵，
因才了解原来伫先知迄个时代，上帝就已经启示即款的奥秘啊。伫使徒因的身躯顶，嘛会当明白，原来上帝的旨意是要互所有的人对耶稣基督的身躯顶得到救恩。无分你是犹太人，你是外邦人，无分咱是台湾人，咱是世界各一国的人，咱拢同齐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领受上帝救赎的恩典。所以保罗毋单是搁一摆咧说明即个奥秘，伊嘛搁一摆咧讲教会存在的意义。保罗重新解说，保罗的解说是安尼：保罗讲教会存在是上帝奥秘，是要互人知影认捌上帝。所以伫咱读的第一章内面讲，教会是基督是教会的头。教会是基督的身躯。伫即个所在，伫第3章，保罗阁进一步说明，教会是上帝奥秘，是为着要启示互人认捌上帝。所以原本咧讲，教会是基督的身躯，基督是教会的头，是为着要启示互人阁较认捌上帝。那对保罗安尼咧解说，咱咧想，咱教会的使命真重要的使命到底是啥物呢？咱教会存在伫文山这个地所在，咱的使命到底是啥物呢？通过保罗的说明，咱会当知是咱爱帮助人接近耶稣基督。然后去认捌上帝，然后毋单认捌尔，阁爱去明白上帝伫耶稣基督内面迄个拯救的疼。所以伫第2章18节，咱之前捌读过，保罗讲，照着基督，无论是犹太人也是外邦人，咱拢会当伫同一位圣神来到天父上帝面前。咱今仔日所读经文的头前。嘛讲到伫3章12节讲，照着基督信靠伊，咱会当无惊吓来到上帝面前。也就是讲，咱因为耶稣基督的缘故，咱会当有即个机会，咱会当无惊吓来到上帝面前。咱无阁需要透过祭司，咱嘛无需要经过任何人，因为耶稣是咱的中保。互咱甲上帝搁好迄个中间的迄个救恩、迄个桥梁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咱所生活的世界，对过去到现在，其实一直不断在转变。过去传福音的方式，到现今嘛在变化。咱若对于教会历史来看，台湾基督长教会，咱讲北部就好。进入到台湾的时阵，是用街头报道最上主要传讲救恩的方式。伫马偕牧师，伊用满喙齿的方式解决当时的人因的生活，然后安尼会当来讲福音。时间在过。教会建立，教会设立了后，当人入来到教会，建立团契生活，互咱的生命有上帝，然后转变，然后会当来为着咱的信仰做一个见证。所以，这个传福音对着这个时代变化，其实有无同款的进程。伫传福音的历史内底。其实有真侪策略方法，比如讲，我想咱在座有较前辈，恁捌经历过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伫1954年一直到1965年的这个三献的运动。这个传福音的运动是咧鼓励信徒伫灵命的更新，
甲实践信仰的具体的行动。到底这个三献是咧献什么？是咧献心、献金、甲献工。具体来讲，伊讲咱每一位信徒伫当时，我想嘛是咧即时咧甲咱提醒，即个献心是每工半时间，比如讲10分钟来祈祷甲读圣经，为着家己的灵命的成长，以及教会的发展，祈求上帝的保守。第二，献金，每一工也是定期有一个奉献的金额。伫当时哦，咱看伊迄阵的鼓励是安怎？一工3角，一个月9块，小小的咱的奉献，为着是组织起来，支持教会的圣工甲福音的扩展。第三是献工，伊鼓励信徒每一礼拜固定拨出时间来参与伫服侍，比如讲探访亲友、传福音，也是协助教会社区的服务。我想伫1954年迄个时代，伫迄时阵社会环境、教会处境的中间，即个传福音的3献的运动，互教会的一个教会数、会友的人数、奉献的金额拢增加。我想咱看的敢若是数字的增加，总是咱有心要去研究即个乞丐运动的时阵，会当发现一件代志，就是当时的每一位信徒，拢甲上帝关系搁较紧密。用人的角度来看，这是一个有效果的传福音的事工。当咱咧看过去这20年来，台湾教会界咧传福音的方式有无同款的面貌。比如讲，有12门徒 G12，有双翼系统，有3一培育系统，有恩惠相遇，有3福布道，有幸福小组，有侪无同款的形态、策略、方法。我想，咱台湾教会界一直咧想办法，要将福音的信息传出去，所以不停咧学者新的策略，不停咧转化遐个方法。我想这拢无问题，但是有时当咱咧回顾，咱来看福音的本质是什么的时，福音真正的核心是什么的时，我想大家可能拢会忽略。咱敢若是看到迄个 SOP 要安怎做尔，袂记得福音真正根基是什么啊？各位兄弟姊妹，过去的历史有甲咱讲，互咱知影过去是怎样做。现今咱所生活的，咱要安怎伫现在，咱要来传讲上帝的信息。咱要安怎将咱个人所领受的福音，甲人来分享呢？也就是讲，咱文山教会要安怎甲这个社区，要甲人讲福音是什么呢？我逐礼拜拢会行教会的四周围，我想咱拢住伫这附近。我毋知你有发现到，咱的捷运转咧去，咱四过侪厝开始拆，开始起。政府伫咱这个区域，我讲行路差不多半点钟的范围之内，有侪社会主体出现，侪人口入来到咱这个中间。我毋知大家有看到，上帝备办这个环境，那呢，咱会当做什么呢？当以弗所书第3章，咱今仔日所读的这段，
是保罗一再为着以弗所教会的信徒来祈祷。保罗用伊真敬虔的态度跪着祈祷，所以伊为着这个教会的祈祷是，伊恳求信神赏赐以弗所教会气力，互因伫内在性命勇壮起来。所以祈求的内容会当大约分做3个部分。第一，伊是求上帝赐信心的气力，互信徒有一个勇壮的性命。第二，伊求基督爱因为以弗所教会信徒的信心，甲因同在。第三，互因伫信仰的生活顶面表现出来迄种有疼心，这种疼心是有根有基，定伫甲上帝同在。这个祈祷真水，这个祈祷咱讲会当改变人的生命，毋是改变对方，是改变这个祈祷的人的生命。这个改变毋是对人来的，是对信心来的气力。今仔日是信心降临节，信心伫《使徒行传》中记载迄个降临的时阵，人会主动来自责，来倚靠上帝。所以，这种信心的气力，毋是人会当做。任何一件福音的事工，会当感动人、改变人，毋是因为人的气力，迄是因为信心的气力所带来结果。所以，保罗伫祈祷中间讲，伊恳求信心，互所有的信徒，迄个勇壮的内在的生命，互因会当甲耶稣基督合做一体。那呢，咱若有上帝的这种信心，互咱的气力同在时，咱就会当对这个世界做出一点仔的改变，咱嘛会当抵抗这个世界所带来的引诱。当保罗伊祈求耶稣基督甲这个信徒同在的时阵，伊表明这个祈祷是咧甲上帝对话，嘛是咧讲因为咱信，因为耶稣基督甲咱同在。保罗要说明的毋那是安尼，伊阁毋望遮个信徒伫信仰生活顶面有一个美好的见证。这个信心是根据伫耶稣基督的疼，是伫耶稣基督的身躯顶，透过对耶稣基督的认捌，知影上帝伫耶稣基督所显明的疼，是遐尼啊长、阔、远、深。伫约翰福音书第15章第1节到第5节，咱就看到耶稣基督伊的勉励伊门徒所讲的话，爱因亲像葡萄树共款。迄个树枝爱连做一伙，袂当分开，结连伫耶稣基督的身躯顶。所以，当上尾经句咧讲到，上帝会当用运行伫咱中间的大能，成就这一切，超越咱所求所想的时阵，迄个毋是咱人会当做啥物，迄是咱将咱袂当的、咱软弱的。拢放伫上帝手中，上帝要成就的代志，其实用咱人的智慧、咱的经验，咱无法度去明白上帝旨意，因为咱人是有限的，除非上帝亲身启示，互咱了解。所以当保罗讲，上帝要互咱的，毋是咱所祈求的，其实迄个毋是咱所祈求的，真正意思是。迄是包括咱所毋敢祈求的，上帝拢会赏赐互咱。上帝疼咱每一个人，通过耶稣基督，这个大大的恩典，这个基础就是疼。各位兄弟姊妹，今仔日保罗伫以弗所书第3章所讲的，讲咱每一个人拢是福音的仆人。伊讲这是圣经所教示的，
保罗为什么讲家己是福音事工的仆人呢？迄是因为咱原本是不配，但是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拯救的疼，互咱的性命对罪中得到讨放。所以，咱每一个人爱用感恩的心来回应上帝拯救的疼，而且爱为着安尼的疼来做见证。所以保罗讲，咱每一个人拢应该是福音事工的仆人的真上吊的原因。另外，其实咱拢知，所有的福音的事工，拢是信心的做工。是因为福音的事工，迄个关系到人的性命，除非有信心的力量咧参与，也毋过咱若无信心，迄个无可能用人的能力来解决性命的问题。咱的一生，咱拢会拄着侪恶当当的时刻，咱拢想要用家己的方法、困难去解决咱面前所有一切的问题。咱拄着金钱的问题，咱拄着咱甲人中间的问题，咱拄着咱甲这个社会的问题，咱看到国甲国中间的问题，咱拢要用人过去的经验，咱要来处理这一切问题。想讲这个问题，透过我所了解我过去的经验，拢会当处理。总是这个问题，拢关系到每一个人的性命。那呢，咱爱挖靠信心，因为关系到人的时阵，咱可能会当做咱有限的部分，真正会互人整个的转变来挖靠，迄是信心的工作。所以，咱要安怎来面对咱生活中这一切的挑战呢？咱就爱有信心，来向上帝祈求，想使咱有够也的配咱能力，互咱伫耶稣基督的疼内面，去明白领受上帝的疼。所以，咱嘛通看到，伫即个保罗所讲的过程中间，伊咧讲福音的事工，是因为咱愿意谦卑，咱无夸口。将主权交转去予上帝。伫约翰福音书第13章，伊记载着一件代志，就是耶稣跪落来替门徒洗脚。耶稣采取一个仆人的态度来面对伊的遮个学生，因为洗脚原本是厝内底遐个奴仆的工作，但是正做一个先生。耶稣，伊用即款的方式来教导学生，为咱留落一个典范，是要甲咱讲谦卑服侍人，再当互人甲人中间的关系会当修补起来。咱若无谦卑，那呢人的性命就会分做迄个好甲歹的一种差别，有即种差别。咱人甲人中间，咱的社会中间，咱就无法度达到迄个和谐的境界，咱就无法度彼此尊重。所以，当咱伫教会中，咱讲咱是奴仆的时阵，其实咱是用家己有罪的角度来看这一切。圣经讲，咱每一个人拢是罪人，伫罪中间，其实人无性命的权利。因为罪的代价就是死亡。不过，上帝疼咱每一个人，借着耶稣基督为咱赎罪，所以互咱的性命重新活起来。所以，当咱讲咱是福音的仆人的时阵，是要表明咱会当参与伫福音的事工，是一个极大的恩典，因为咱的性命已经充满了上帝救恩。是甘心乐意，毋是互人卖去，毋是互人买去，成做奴仆，是一个甘愿，而且有一个感恩喜乐的心来参与一切福音的事工。基督教的信仰是要互咱感受到，
咱有上帝的疼，这是一个奥秘。但是这个奥秘毋是一个秘密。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咱要学习的是，咱知影上帝的疼实在是真奥秘。这个奥秘是互咱感受到咱的生命有一个幕的溃烂，互咱的生命会当得到完全的改变。所以，当咱因为信靠对耶稣基督的信靠甲顺服的时阵，基督就已经住伫咱每一个人的心内。那呢，咱的行动、咱所做、咱所讲的，咱要表现的疼心，就是有毋忘的，因为基督就是这个疼的源头。所以，当咱个人接受这种基督的疼，其实也无够，因为咱敢若接受尔，咱爱去到人的中间，咱爱行入去到这个社区中间，咱爱甲人的互动的中间去实践耶稣基督的疼。只有咱将咱所领受的、咱所学到这的疼，去甲咱身躯边这的厝边头尾。去到你买菜市啊，食的人的身躯顶，去到你甲人咧坐公车的时阵，你甲伊分享，但是莫伤紧吼，莫一看到人口来，我甲你讲，人会惊到。我讲的是，至少你甲伊有看过，伊知影伊，你的厝边，你甲伊分享，咱才有真正去体会这个疼。超过咱的认知，那呢，咱的生命才有到进入到上帝迄种丰盛、完全的内面。有生命的所在，就有上帝创造奥秘的存在。上帝创造是奥秘，是咱每一个人生命中上大的奥秘。当咱咧讲生命的奥秘的时阵，伊毋是一个秘密，是互咱会当体会到、感受到，伫咱每一个时刻，拢有上帝同在的疼。对今仔日开始，我会从我的讲道内面，我会提两个问题，互咱转去思考。第一个问题是，我要怎样将我领受的福音的信息，甲别人讲？咱每一个人拢无共款，咱每一个人所领受的角度嘛无共款。无需要邀请咱众人，你转去想一下，你要安怎将你所领受的疼，这个福音来向别人说明？这个说明毋免真久，毋免像牧师讲道爱半点钟，毋免像老师伫上课爱50分钟。你将你所领受的真自然讲出来，我想对方就会当领受到。第二是我要伫安怎来实践这个福音的信息中，这个信息是要安怎来互人明白，是对上帝来的疼。你要安怎来实践上帝的疼？我想这个问题，这两个问题，互咱伫这礼拜咱会当思考。然后有行动，愿上帝祝福咱每一个人，互上帝来帮助咱，互信心、亲心来引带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伫你面前，愿主你亲身看顾、保守我。当我知影迄份超越人所明白的疼，咱真正无法度用文字来做一个解说，真正无法度用一寡描述来做真好的说明。总是阮每一个人，确实我有领受到。愿主你帮助阮，小使阮有够野的智慧，互阮知影要安怎来诉说这份对上帝来的疼，互人会当明白，会当了解。愿主亲身看顾，互阮毋但是了解伊，嘛互阮会当实践出来。愿主亲身看顾，愿信心来引带。愿安尼祈祷，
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咱来唱回应的诗，诚信诗581首，诚信诗581首，求主耶稣万福本愿，请起立来吟全首。这是咱来奉献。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。若是你还未明白奉献意义，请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。
请坐。伫报告的台先，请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句2遍。伫周报的第2页，请。也知基督的疼，就是跋过伫人所会知的疼，互恁照上帝交庇的充满来得到充满。以弗所书3章15节。也知基督的疼，就是跋过伫人所会知的疼，互恁照上帝交庇的充满来得到充满。以弗所书3章19节。后周的圣工分担领唱是何泽文弟兄，苏磊是李尔伯执事，苏琴是杨如玉姐妹，献诗是松富团契，苏献是郑仁娇执事跟潘秀丽执事，交代是曹明祥弟兄跟黄慧谦弟兄，音控是陈佑珍弟兄跟周宏邦弟兄。礼拜三的查经祈祷会，题目是圣神的温述，甲互伊。圣经是哥林多前书12章第3节到第13节。书会是张景伦执事，这个要更改一下。朱立是施勋宇执事。后礼拜的台语的礼拜，圣经是耶利米书17章第5节到第10节，题目是幽怨清脆，主理是理后传道书。现在来看教会消息的报告，第周报第6页，第1点。今日下晡关怀组要开会。第2点，昨仔甲今仔日敬拜团有去台中搬活动啊。第3点是后主理学要开会。第4点，伫6月初4，伫阮教会有举办急救的课程，请大家若是有兴趣的，会当去报名。第5点，周报的第5页有财务的报告，请大家家己来看。第6点是教会今年的夏令营开始报名。以上，今仔日讲有新来的朋友，无？这是请咱互相来请安。做一个人，因为耶稣，因为耶稣，做上帝家己。咱
宽容加做一个人，因为耶稣，因为耶稣，加做上帝的子民。因为耶稣加做神，因为耶稣你革命，因为耶稣咱有国我的人生。欢喜享受主我名，欢喜给你的主听，因为耶稣丰富赞扬主所听。请咱游玩徛伫来吟煞咧变诗，新信诗396首，吟诗线请牧师来就读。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祝福，愿天父上帝所授予的平安甲喜乐，主耶稣基督所带来救赎甲盼望，信心的扶持甲帮赞，甲恁众人伫地，对这点到永世代无煞。阿门。请做别倒。
礼拜到即时，愿上帝祝福大家。